You're my fairy tale. I love you with my heart. And if this has to end, I'll have to understand. I know I've been quite young, but baby, we're quite young. First things first, I'm sorry. I'll take the blame, it's on me. You were my little shorty. 现在去吃烧鸟，是我疫情这3、4、5个月来都没有吃过的一个品种，因为一直都没有出门，然后去吃鸟笑。Hello， 大家早上好。这一周因为周一到周五实在是有一点忙，所以想说和大家录一个和我一起过周末的 vlog 吧。因为周一到周五都没有什么 vlog，和大家看一下我等一下准备出去拍照的一些衣服，风格比较不一样的。然后因为我想尝试一下不同风格的，就是这种打扮吧，就不能永远都是一个样子嘛。我今天用的是那个 Tom Ford 的31号色，就是完全是哑光的，没有用它的珠光色，也没有用别的亮片。这一件是 C by Chloe 的，就是那种小衬衫，还蛮日常的，对于我来说。这件是 Mingma 的，就是这个牌子，也是一个中国设计师的品牌，记得它是设计师是圣马丁的。然后它是这种就是公主袖的那种超级长的粉色的裙子，前短后长的。我今天会拍照，然后我可以把照片 po 在这里，大家可以看看它的上身的感觉。这个也是 Mingma 的，然后这件就稍微日着一点，它是一个那种一字肩，然后大的这种花苞的感觉。就所有他们这一季都是用的这种褶皱，还有一些这种比较可爱、比较宫廷又有一点点小夸张。这两件都是比较廓形的，还有一个也是中国设计师，但是这个应该是大家比较熟悉了，因为就是盗版的还挺多的，就是苏三方它的这个亚克力的包，这个是它这一季新的。我觉得还挺美的，它这个做工特别特别的细，就包括它这个，你看它这个小扣子啊，然后还有它的整个穿的这个绳，这种细的珠子都很好看，很通透，很晶莹夏日的感觉。这个搭配这两身都挺好看的，就有一点梦幻的少女气息吧。我要去拍照啦，营业啦，工作啦。好冷啊。这个悲惨的掉了。这个超级好吃，这个每次我都会点。红酒无花果。我已经拍完今天所有的照片了，然后拍到第3套的时候，我觉得已经是我的极限了，就明显就人不想拍了，然后现在准备跟朋友去喝个咖啡，聊点事情，然后顺便去客串一下他的 vlog， 跟鞋走地球的那个主人公女主，然后我去跟他，就是他有一个就是咖啡店的主题的 vlog 想做，然后我跟他一起就是翻个包啊，聊个天什么的，然后我就去跟他一起。好啦，等一下见，拜拜。我可能会稍微的 update 一点点东西，但是应该主要是他们拍，这样我就是一个配角。对，看看人家这么专业的机器。拍有一次还有去一个咖啡厅，我就在老城过来。环保大使，很绿的环保大使。拍摄的幕后。哎呦，你输了，比你更加。一张照片的幕后是这个样子的，不太方便。我们
们今天来吃卡萨米亚，很好吃哦，在这里，在这里，往这边走，还没到呢，就是很对。是从这进吗？那个。吃饭。我觉得这个 iPhone 的手机有美颜功能，你们发现了吗？就是视频里面它那个光线特别好，它就是脸都变好看了。你比较美。这个大车挡住的地方是我高中从新东方逃课最爱去的地方，你们猜是哪里？这边就是东方商厦，然后左边就是美罗城，然后这边应该就是恒隆。以前那个新东方在后面的汇银百货，就是全天的课就会翘掉下午的，然后过来这边吃饭啊，然后什么逛街啊什么的，还有就后面的天耀桥路那边也会兜一兜啊什么的。可以问大家一下，有没有人知道西宫这个地方？西宫是以前我很爱买文具的地方，就是西宫然后那边还有很多小东小西的。叫的糖果。AirPods 的那个刻字，我第一次知道还可以刻字，我以前真的不知道。就是你可以在这里刻小字母，然后你也可以刻一些小图案啊、小 logo， 可以在这里刻字，我觉得还蛮萌的，感觉可以就是送人礼物什么的也挺方便的。椰子鸡的汤，椰子汁，然后煮了很多蔬菜。这里是叫的虾滑，秘制酱汁其实就不是，就是只要我觉得酱油加柠檬，然后再加这个小米辣就很好吃。这个是之前买的 M9 牛排，然后很久没吃了。就把它准备当火锅牛肉粒给煮了。你以为只有这盆菜吗？当然不是。我怎么办？但是我又饿呀，怎么办呢？真的很痛苦。平时其实拍视频的话，我会用一个比较亮的高光，它效果会比较好。像我前一段一直用的是那个主 A 的那个高光，真的特别好看上镜。但是日常生活中的话，我觉得稍微有一点高调了，所以我今天还是用这个 Laura Mercier 的这个可以，就是日常用没问题的。还是会有通透感，因为它比较细腻。我没涂腮红，我突然想起来了。奶茶色它比较润一点，像润唇膏一样，可以随时涂的那种。而且主要是现在要戴口罩嘛，然后你涂任何的好看的颜色都很容易就被带掉了。没有人，现在整个车厢都没有人，非常安全应该。今天是妈妈的生日，然后早上就有人送了她好大一束鲜花，我感觉我要输了，心情好好啊，看到花。
这是这大肉球，大肉球，肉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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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肉。饭后来散步喽。Baby, I'm gonna do better for you because I love you with my heart. Sun 这个商场好漂亮哦，都没有来过，给你们看一下，这里很好看。机器人，你别走啊！你别走啊！我要问你一个问题，你怎么不会说话呀？你听不懂人话吗？机器人，我现在在哪里？你去找谁啊？为了您的身体健康，请随时佩戴好口罩哦。知道了。拆一个这个蛋吧，我刚刚收拾东西的时候发现有一个蛋 ，Look Fantastic 的复活节的一个蛋，然后里面有这个我最喜欢的这个 Omar Vixa 的清洁面膜，还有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我觉得还有这个是个 Avida 的一个头发的一个东西，做的礼盒都很划算，就是那种你花几十磅，然后可以买到几百磅的东西的。这边脸是有点干了，然后它掉皮了。水杨酸真的对皮肤的老废角质有很强的代谢作用，所以我这阶段也比较注意皮肤的保湿。偶尔上妆的时候，还是能明显的发现到浮粉和卡粉的情况。每天晚上基本上都会用涂抹式的面膜或者是贴片面膜，这样轮流的使用。品牌方寄给我的，但是我已经用了1个半月了，体验下来觉得肤感啊还有功效都非常优秀，所以今天和大家分享一下，顺便也和大家演示一下我平时是怎么三明治大法来敷脸的。这个牌子叫 Natural Sea Beauty， 它其实是欧莱雅集团最初在以色列创立的一个品牌，然后后来有以色列的生物科学家还有皮肤科医生，然后就接管了。主打的是高科技、抗老、抗衰，去年才进驻中国的。然后这个外星人系列的面膜是今年年初才上市的，总共有3种，一个是这个紧致抗衰的美白淡斑，然后还有一个是舒缓保湿的。最近因为是在刷酸嘛，所以我会用这2款比较多，就是舒缓保湿和这个抗衰紧致的比较强功效型的这种面膜。现在就直接在脸上敷一个特别简单、特别基本的那种保湿型的涂抹式面膜就可以了。这个是我买的那个丝芙兰的刷面膜的刷子，我觉得特别好用。随便你用什么涂抹式面膜，就最基础的那种便宜又大碗的保湿型的就可以。今天我用这个抗衰紧致的。直接把它敷上就行了。我还挺喜欢他们家的面膜纸的，是非常贴肤的，而且就是对于精华的那个包裹性也很强。最主要的是它还是透气的，就不会闷痘。因为我特别担心有一些面膜就是闷在我的脸上，让我脸上长东西。我对贴片面膜的要求还挺高的，它既要有功效，使用感好，又要没有负担，有点纤维感的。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用过很早以前的那个宠爱之名，就是那种单价比较贵的贵妇面膜的那种面膜纸，然后非常的服帖。这个相比起来就真的性价比很高，然后油好很多。它这款其实主打的就是一个黑科技，让抗老的成分能够进入你的细胞，然后通过细胞修复，然后改善你的肌肤，是含有这种抗糖化、抗氧化的成分的，让你的面部更加的年轻、充盈、紧致，就是促进你的这个肌肤的胶原蛋白的再生。我看网上很多人都说它是医美型的面膜，就是还是功效蛮强的。现在已经敷了30分钟了，它完全不会干。一般的贴片面膜你敷10到15分钟就是已经会有点拔干了，然后这个它其实官方单独敷它就也要敷30分钟。然后我用这种集中修复的这个三明治大法就特别适合长时间的让它集中的补充这种养分嘛。你刚洗完之后，脸马上就是一个非常柔嫩、很保水的一个状态，我还挺喜欢的。然后最近经常这样敷。像这款它是保湿舒缓的，是我一般会在挤完痘痘或者是自己做完针清之后使用，因为它里面有烟酰胺还有益生元，能够修复你的屏障，帮助你的肌肤更加的健康。而且它的那个精华也是特别多的，有点像那个 Dr. Jart 那个面膜的膜布，如果你用过的话，你应该会喜欢它。很多的保湿面膜它都是比较及时的一个水润的效果嘛，但像
这款的话，是可以维持到第2天早上你醒来的时候，皮肤还是一个比较水润柔嫩的一个状态。无论是日常使用还是急救，或者是像我这样就是做一个3明治大法的这种强修复型的这种敷面膜的方法，都是蛮好的。体验感是就是100到200块钱一片的那种贵妇面膜，但是它的价格是特别友好的。其实我在这巴拉巴拉说了这么多，脸完全不会感觉到干。我记得是那个 Ibiza， 就是那个非常疯狂的传说，到了那边就是花天酒地，然后骄奢淫逸的海岛的一个香水，我觉得这个特别可爱，而且我在网上看了那个包装，我觉得也特别可爱。希望它能够抛去烦忧，喷上香水就如同该怎么去形容？最近太喜欢刘敏涛姐姐了，上头了，我觉得她好可爱呀、然后每天都在家里模仿她的漏电的眼神。刚上脸的这个妆感，就是这个 Lady Poo 的，比我想象中的好很多。我记忆中的那个就是超级干卡的，就感觉好很多。就是今天早上起来脸感觉特别肿，因为昨天晚上吃了那个烤肉什么的，特别咸的，所以我脸现在感觉就淤出来了。Lying isn't better than silence. 他就在旁边说：“能不能够不要再讲猪话？气死了！你知道吗？最后直播10分钟，最后的还在说猪，给你们人家底下屏幕上都在问说什么几号吹一下，什么几号吹一下，他在那儿说：哎呀，乐乐家的卤饭实在是太难抢了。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祝你生日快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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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许个愿吧，许愿。好的，现在灯光可以拍照吗？这个不能修片啊，这个不能修片。Hello， 大家早上好。我今天早上化了一个妆，用的还是我最近特别喜欢的那个 Charlotte Tilbury Exagger Eyes， 我觉得超级好看。然后昨天晚上不是跟朋友庆生嘛，所以喝了点小酒什么的，脸还挺肿的，我觉得。昨天我在 H&M 买的这个小耳钉，我觉得还挺可爱，是亚克力的，有很多不同的颜色，像那种小石头一样的，然后就随便买了。我们等一下再见，拜拜。Floating, but I feel like I'm dying. Still, no matter where I go. 去了，然后发现了一个他们新的很好吃的小吐司，是这个玉米吐司，就是小的，你在那边可以让它帮你切片，我觉得超级好吃，里面好像是有玉米还有香橙的那种感觉，很好吃，很好吃。然后，我现在再去认证一下，因为最近胖了。At the end of every road, you were good to me. You were good to me. Yeah, I know. 刚刚去
超市，然后买了很多 cider， 是不是可以和大家就是来一个第2期的测评？就上一次是测评牛肉，然后这次要不就测评 cider 吧。但是，就是超市卖的品种特别的有限，我就买了不同的口味，然后不同的牌子。我如果这个 vlog 应该是会发在我测评 cider 之前，如果你们推荐或是想喝一些什么品牌的 cider 的话，可以在这里弹幕，然后让我去试一下，我就买一下，然后测评一下。然后现在准备去打保龄球，保龄球。Easier to run after everything I've done. You were good to me. 您要不加吗？我可以备注一下啊。知道，要一个这个吧，牙车块。今天买了这么多 cider， 然后要做一期测评。特别 sweet， 这个小图像，你看是一家人哎。它是什么呢？它是盐，它是一瓶很贵的盐，你们看出来了吗？所以我准备把它做那种很贵的食材，我才舍得用，要不我是不会用它的。买了一个这个，就是网上推荐的那个燕麦奶，这个盒子好可爱哟。You were good to me. 还有一个老字号的就是这沙律，我觉得也还蛮好吃的，但是没有banana GG好吃，我觉得。今天竟然有雾霾，但是好几天都没有出太阳了，然后今天还出太阳。我今天又用了那个主卫的高光和苏库的限定的那个腮红，我觉得这2个每次用上之后就感觉特别的年轻蓬润。然后给大家看一下今天的雾霾吧，但是还是有光，就是有雾霾。来。对，我不要拍我进去就行了，拍他就行了。那你我先来喽，你吃吧，怎么样？好吃。来，直播一个吃播，点评一下。很嫩。哎，你的皮肤在这个相机里看起来很好哎。我今天就是涂了个隔离，然后真的放了一个意大饼。哦，意大饼挺好用。今天买了好几个小乐高，一个是这个小狗狗和爱心，还有一个是这个飞和他的狗，然后这个是一个新娘子，然后还有一个新郎子，然后还有一个招财猫。我今天用的是雅诗兰黛的白金粉底液，然后搭配那个 Elegance 意大饼。现在有10个小时持妆了吧，带妆就是这样的一个效果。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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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一鞠躬，
2这个切。切，谢谢大家来观礼，拜拜。这就是这一期的 weekly vlog， 希望大家今天、明天、后天、大后天、后天做的开心，我们下期再见，拜拜。